商国立，国家一级演员、导演、制片人、主持人，他的演技纯熟精湛，能文能武。他的作品陪伴了一代又一代人的出生成长。因为我不是一个专业的老师，而且也是讲孔子，对我来说也是一个比较忐忑的一件事儿。我是希望通过和孩子们的接触呢，能够让我看到这一代人身上的孔子是什么形象。我听那脚步声，孩子们已经来了，我好紧张。张国立，我们学生来了。同学们好。你们认识我吗？认识。通过什么认识的？电视剧。那你们说说我演过什么电视剧？老爸当家。都不一样。老爸当家。好久不见。好久不见。纪晓岚，对，《康熙微服私访记》。刘罗锅。刘罗锅你也看过？你才多大呀？那我就带着孩子们去上课了。好，我们向后转，走。其实我也想打破那种讲台和同学之间这种高度的紧张，当然教室里可能会更封闭一些，外面更开放一点。你们是孔子的家乡人，来，你们跟我讲讲，孔子在你们心中是什么样？都把它写下来吧。写完的同学，你上来，把你的那个写完的纸压在这上头，我们一起来看。在你们的印象中，孔子是一个伟大的人，是一个圣人，对吧？但我今天要从哪儿给你们讲起呢？我说孔子他是一个人，长相不是特别好看。荀子就说他面如蓬蜞，正确的解释就是说他长了一张螃蟹脸，个儿又特别的大，1.96米。哇！说他是一个驼背，我是觉得因为人家个子太高了，咱们太矮了，人家永远跟咱们这么说话，你知道吗？所以你老说人家是驼背，其实他可能不是个驼背。你想，你们比如说我现在和你们这种关系有点像那个姚明跟我那个关系，那我跟我说话我不能是这么说话，对吧？我得这么跟你说话，是不是？所以你就老觉得我是个驼背，是不是？有对孔子的记载是这么的，说他温良恭俭让，所以到哪儿就他这种谦逊的这种态度和这种温柔的态度，人都愿意把事儿告诉他。那好啊，我们来说，所以他特别的温柔，他这个驼背我都觉得他是温柔和谦虚的一种表现。他机智，这谁说的？过来，你站上来讲。因为杨虎叛乱，孔子和杨虎长得差不多，军士们就把他当成了杨虎，把他围困在一个屋子里。孔子就拿着一把宝剑，用筷子敲击着，然后奏出了一个曲子，让士兵们知道他不是杨虎，然后他就摆脱围困了。孔子非常机智地告诉人家说，这不是一个人，因为那个人他是不懂音律的。你看没，他拿着那个小木棍敲这个剑，敲出音乐来。那个人他是不会的，是吧？那个人拿着剑只会杀人。啰嗦，这个啰嗦形容得好，说他啰嗦出了一部《论语》。实际上《论语》不是他自己写，是他在不断的这种啰嗦，就像我今天跟你们这聊天一样，不知道哪个同学就把咱们之间的对话就给记录下来了，就成了一部书。我还是想让孩子们的心目中孔子是一个鲜活的一个人，然后再来讲他的思想，他的想法。老师好。
同学们好，请坐下。好，同学们，之前你们也都说了，都看过我演很多戏，我演过好几个皇上，你们知道吗？一个叫康熙，一个叫雍正，一个叫乾隆，这三个人都很敬重孔子，历朝历代有30多位皇上到曲阜来拜过孔子，而乾隆来过9次，他是第一个对着孔子去行3跪9叩大礼的，而且你们孔庙里头那个万世师表的几个字也是他写的。那孔子的老师是谁？这你们知道吗？你们知道孔子有一个7岁的孩子是他的老师吗？有一天他碰上了一个孩子象驼，他说，哎，我向你问几个问题，什么水没鱼，什么火没烟，什么树没叶，什么花没有枝。孔子一听完直上火，马上就说，江河湖海水中都有鱼，柴草灯烛，是火就有烟，没有叶不成树，没有枝哪来的花呢？可是象驼摇了脑袋说，不对，他说，井水没鱼，萤火没烟，枯树没叶，雪花没枝啊。孔子就不由连连地感叹说，后生可畏，我当拜你为师也。后来我们一直都说，哦，他是一个神童，他是，其实他就是脑筋急转弯嘛。那我们在这课堂上也玩一会儿脑筋急转弯好不好？哇，看来你们是太准备难倒我了。你给我想两个脑筋急转弯的小东西来给我说一说呗。那我先问你们。好，怎么以最快的速度把冰变成水？去掉2点。难不倒你们。好，26个字母 ，ET 走了，还剩几个？21个。为什么 ？ET 开走了 UFO。比一个4，然后再把手指头弯过来，这是什么意思 ？Wonderful。孔子与孟子有什么区别？像不像一样？这谁给我找的？这些个东西全是你们都知道的。好吧，你们谁出？我。什么人的肚子最大？宰相，宰相。对，宰相肚里能撑船。你是用左手写字还是用右手写字？我右手。我用笔，我用笔。我错了，坐下。我们通过这一段这个脑筋急转弯呢，其实我们就是想告诉大家，三人行必有我师焉。今天我们教室是不是多了一幅孔子的画像？这个孔子的行教像是世界公认的最传神的一幅孔子像。从哪儿得到的这一张画像呢？你们能想象一下吗？来，举手的说。石碑上。回答得非常正确。在孔子那个时代还没有纸张，那个时候为了传承，他都给他刻在了碑上。石碑上那怎么下来的呢？拓印。拓印，你们真是太聪明了，鼓掌。我们来认识孔子思想中最主要的几个字：礼、乐、仁、孝。好，我们先来讲讲我们这个字，乐，还有音乐的乐也是这个字儿，对不对？孔子呢有这样几句话，叫知之者不如好之者，好之者不如乐之者。谁能讲讲这句话什么意思呢？学习的人不如喜欢学习的人，喜欢学习的人不如快乐的学习的人。好，你看，这就说明什么呢？说明他更在意的是一种快乐的学习态度，是不是？知道我们班上同学学乐器的，葫芦丝带来了吗？来，我们就在他的葫芦丝中，我们开始讲我们的下一个孝字。哎，这是一个孝字，孝顺的孝。这个字也很有意思，这像不像一个老人，好像拄着一个拐棍儿，但底下有一个什么呢？子。你看，老人
呵护着孩子一辈子，那孩子到了成人的时候呢，要支撑着老人。知孝，我觉得是很重要的。那么孝呢，最重要的一个是顺。怎么解释这个顺字？来，佟亮航，你说。就应该是听话吧。听话，就顺从嘛，对不对？嗯。好，孔子说，事父母己见，见之不从，又敬不为，劳而不怨。就是说侍奉父母的时候要委婉，是不是？我家的小孩也一样，学习上不是特别自觉，有的时候说，哎，你又看 iPad 呢，赶紧收起来去学习，走了。我说你回来，你什么态度？你让我学习我去学习啊。你看这就不叫孝顺，没有好脸色给父母，这怎么可以呢？我在看胡诗琪，你在摇头是吗？耍一点小脾气，所以每一次有这样的时候，你们想一想，我这样的结果对他是个什么样的一个刺激，他一定会很伤心很难受。稍微控制一下自己的情绪，就很可能冲突和不开心就没有了，对不对？我也犯这样的错误。我的母亲今年已经88岁了，其实老太太我们都是哄着的，有的时候突然有一天把他当小孩一样跟他说，你想这么多干嘛呀你。事后他跟我打电话说，他说我是不是这句话不该说呀，我才意识到我错了。不是说衣食奉养，不是说你将来给他们钱啊养着他们，最重要的是心中要怀有敬意，懂了吗？啊，讲一个孔子的几个字，知礼，啊，知孝，啊，知仁知义，这些孩子们真正的学习他的那种精神所在，一定会有收获。张国立老师从《论语》入手，从多方面带学生了解真实的孔子。